好，这次的北京车展呢，其实特斯拉没有参展，但是马斯克还是去了。那马斯克去了这一趟哦，让他真的赚得盆满钵满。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特斯拉的股价哦，市值一夜飙涨了6800亿哦。马斯克这一次旋风访华24小时哦，让他再度站回了世界首富的位置。那并他是在这个4月29号的时候离开中国大陆，这一系之间哦，增加了大概3兆台币左右的这样子的一个身价呀。那其实它的股价还飙升了35%，因为本来呢特斯拉哦，其实这一次的这一季度的财报看起来很逆风啊，在中国大陆这边的销售量也是不断的在衰退，好像面临到像是比亚迪甚至是华为一些那这个电动车的竞争，它好像越来越没有优势。但是它这一次呢，在闪电访华的行程当中，去跟这个中国国务院总理李强见了面，那这个带来一个消息，就是全自动驾驶的软体这个 FSD 有望在中国大陆可以上路啦，因为得到了这个中国大陆这边非常重要的一个认可、哦、那所以这个马斯克、哦、这一次算是一个非常成功的访华行程，让他再度在这个中国大陆这边好像又看到了一丝曙光，所以他也很开心、哦、他就说啊，我是中国铁粉。我们来听听。 Big fan of China, can we just say that? I've got a lot of fans in China. Well, the feelings are reciprocated. I'm a huge fan of China. Beautiful. It's like the beautiful.好，看到这个马斯克也好，或是前一阵子的库克也讲说，哦 ，I love China， 就是非常多这个美国的大企业哦，现在纷纷的就是来到中国大陆市场，也展现出来他对于中国大陆的一个喜爱啊。但是大陆的网友很多是这样讲说，这个马斯克可能是在商言商哦，因为可能是冲着利益才让他讲这些话，因为中国大陆呢现在是特斯拉的一个最大市场，逆风了好一阵子哦，现在好不容易能够有这样子的一个全自动驾驶在中国大陆上路，那他当然赶紧要来这边这个展示一下跟中国大陆的友好哦。那还有被人家募集到说，哎，宁德时代这个曾毓群现身了饭店跟马斯克碰面哦。因为这次这个宁德时代是特斯拉他主要的一个电池供应商，那曾毓群是从电梯里面出来跟在这个大厅等候的两位特斯拉中国大陆的高层高管来握手。除此之外还有百度也是跟这个特斯拉合作，因为主要是因为本来特斯拉它这个全自动驾驶系统要在中国大陆这个上路哦，是有困难性的，但是它后来选择跟百度合作之后排除了登陆的困难，因此呢它现在在中国大陆的公路上可以这个合法来收集一些数据哦，只要它使用至百度绘测的这个地图，因为已经拿到了这个许可证，换句话说靠着百度跟这个宁德时代让这一次这个特斯拉感觉好像绝地逢生了。那再来我们看一下，其实这个马斯克我们前几天哦，在节目上面才讲说他本来这个此时此刻应该是要去印度跟莫迪见面的，那时候就讲说哎，他有另外的行程安排，原来兜兜转转哪是要到中国大陆去，换句话说在马斯克心中哦，他可能是把这个北京的顺位这个没有条件就一定是摆在印度前头哦，为了要挽救中国大陆的市场，就是哎莫迪你这个见面的行程呢就往后推迟了。那我们看到一些分析稿就讲说，马斯克到了中国大陆啊，是要求中国大陆而不是印度，因为特斯拉想做任何事情其实关键都在于中国大陆哦。销量来说的话，中国大陆也是最必要的市场，印度算是一个还不赖的市场，但是如果中国大陆没有持续获得成功哦，恐怕特斯拉未来有任何的宏图壮志是都没有办法达成，因此这样子权衡之下，不好意思啊，莫迪就排到后头去了。那紧接着我们看一下，现在习近平这个中国大陆的这个国家主席，也准备要启程前往欧洲，要在5月5号到5月10号到法国塞尔维亚以及匈牙利来进行国事访问哦。在这段期间，也会跟这三国的领导人会面。首先，先看这个匈牙利的外长啊，他们讲说，哎，现在美国一直在讲说中国产能过剩啊，他讲说这欧洲不要把经济问题政治化。
那个法国的外长也是讲说，欧洲现在必须要强化防务合作，减少对于美国的一个依赖。所以这些国家纷纷的表态，就是说他们不再是跟着美国。以法国来说是这样，那匈牙利是一直以来塞尔维亚、匈牙利啊，都是跟这个中国大陆的关系是比较亲近的。那这一回马克宏甚至把冯德莱恩也拉进来了，就说哎，有可能会在巴黎跟习近平来进行三方的会晤。那当然谈的主题可能也是以俄乌为主要的一个讨论议题啊。那这个习近平即将访问这欧洲这三国，要在欧洲跟美国之间打入一个气子。除此之外，北京还释放了一个讯息，就是说，哎，欧盟提供这个经济的机会，中国大陆可以拿出来的比美国可以多更多，所以现在越来越多欧洲国家看到，哎，你看法国、匈牙利、塞尔维亚已经跟这个中国大陆哦，这个在经贸上面这样子的对接是这么的顺畅哦，所以纷纷的，哎，好像算是一个示范一样，要转向跟中国大陆有更多的合作。连这个西班牙，哎，也很开心，现在获得了一对大熊猫，感觉好像这一次习近平的访欧行程呢，也不忘顺便拉拢一下这个西班牙，哎，也站到这一边来吧。那首先，我们来问一下川将军怎么看呢？所以你要知道，这个特斯拉这个访问中国是一箭三雕，因为政治上有这个需要。什么叫政治上需要？中国大陆不希望外资撤退，有很多外资已经跑了，但是特斯拉是中国很大的一个厂商，它上海的汽车厂很大。那这是中国，所以李强会会他，对不对？而且间接的就杀一杀莫迪的啊。这个威风，你这个特斯拉可以选中国跟印度，你自己选谁？那当然，中国的购买力跟人口跟经济的能力，印度当然比不上中国大陆。对，因为印度的中产阶级没有中国大陆多嘛，这是第一个。第二个，特斯拉得了什么好处呢？前一阵子被比亚迪啊很多内卷的这个大陆国产汽车逼得一次降价、两次降价、三次降价，那他这次为什么股票会涨呢？他解决两个问题嘛。第一个，电动车子能跑多远看电池，它的续航力。你像我现在买的汽油车只能跑500-600公里，你比人家也不错了，也不错了，跑500-600公里算不错的汽油车。结果它那个中国大陆的电池可以到800-1000，是不是？那你比亚迪获得这个在电动车的竞争条件你就很好了嘛。对，第二个，你没有这个中国大陆的地图绘制的资料，那就等于我们开车没有导航一样嘛，那也不能够回馈到你车子的安全驾驶嘛，所以拿到百度的承诺的话，它这个问题也解决了嘛，所以这个问题就是说一箭三雕嘛，它解决了车子技术问题，解决了市场的问题，解决了政治上讨好中国那是必然的嘛，对不对？那中国大陆利用你啊，这个大厂商，可能特斯拉还会投资啊，还怎么样？所以这个问题就是说三方面促成这个结果了。至于那个法国的问题啊，这谈出来题目是蛮好看的了，但是做不到。为什么呢？这么多年来啊，从二战以后的欧洲啊，在这个马歇尔计划的经济复苏，国防呢就交给北约了，那就换句话说，美约来担任保护国，所以这些国家都忙着发财啊。你像德国为什么那么有钱？梅克尔拿到俄罗斯的汽油，加上自己的制造业，到全世界销售，所以只有保持一点军备的，大概就是法国跟英国，还有自己的国防体系。但是因为市场不大，这个任务也没有这个需求，所以讲起来，欧洲的国防虽然马克宏延续了戴高乐的精神，想变成欧洲的领头羊，跟德国合作，但是毕竟实力上还差。那现在中国大陆去可能也是转达，你也不要怕俄罗斯，俄罗斯就是乌东的问题，你不要拿这个题目来做，变成全欧洲去抗中俄之间的这个联盟。所以这个当然主要是能够敲开欧洲一个窗口，也是中国大陆的收获。好，来问一下春风哥。这样子哦，特斯拉是中国整个新能源车的涟漪，第一阶段的任务已经结束，因为特斯拉的设厂对特斯拉来讲改变了它的产能，也让特斯拉能活得下去。但是某种程度也促进了整个的中国大陆在新能源车的最后那一步上，可以把整个的产业链完整化，
那优质化。那现在呢，整个的环境里面，第二个就是所谓的无人驾驶，我们讲自动驾驶。自动驾驶这个部分，在中国大陆新能源车的能力上，应该也没什么问题。嗯，那么可是呢，在这个中投资最久的，也应该是特斯拉。可是这个时候，特斯拉要来完成这个任务，他发现没有中国的配合，他全世界他找不到可以把他的自动驾驶的这样子的一个一个技术跟法规跟实务啊，可以结合起来的国家，包含美国。你看美国要通过那个法，大概特斯拉早就可以拍卖了。那么在中国能不能做？只要中国的政府有这样的决心，就会有这样的机会。那在这个的时候，自动驾驶一进来，基本上大概就把目前呢整个的新能源车的下一个阶段最重要的里程碑啊，会在中美双方，特斯拉呢跟中国这样子的一个产业互相的撞击的情况下呢，会完全的完整化。嗯，那这个呢是特斯拉看得到的。我们从外行人的角度来看，看到他正在实践利用中国治理的特色来完成他这样的目标，也应用中国整个完整的产业链来达成这个目标，而中国也借助了这样一个先步的脚步，也可以彻底的来完成。那这个大概情势是如此了，所以你可以看特斯拉的电池，很多人还讲他自己做的，不是，他以前是靠 LG， 现在是完完全全靠宁德时代。所以就整个的电池两大系统，宁德跟比亚迪来看，那么这个大概也就完成了。所以因此我们最后可以讲一句很简单的话来讲，所有的外国这一些要在全球布局的大企业要以中国脱钩，对中国讲起来是一个遗憾，但对于这一些全球布局的大企业是一个无可弥补的损失。就这么简单嘛。他离开了中国，这样特斯拉不来，这样不，我们会遗憾，但遗憾自己还是有能力做的。嗯，但是呢，对他们绝对是无可弥补的。去哪里找一个市场可以这样子的来做呢？我相信他全世界上他是找不到的。这个就是今天特斯拉必须这个马车必须到中国来，而且把印度先放一边。因为这个才是他生命周期能不能重新再开始的重要的根据地，就在中国。嗯，好，来问岳老师，这个特斯拉本身呢，大家要注意啊，几个消息啊，连续性的啊。首先的话呢，因为这个2018年的时候，特斯拉在上海成立之后，投资50亿美元的时候，那时候我刚好在上海，听到这个消息以后，我就可以了解到，然后接下来算的现代化呢，6年的时间呢。特斯拉的表现呢，你刚刚这个李委员讲到鲶鱼效应啊，确实是已经发挥了啊，就特斯拉在中国的本身，那这里头的话呢，它非常突然的啊，就是昨天才走，29号才走的嘛，就是非常突然的到中国去吧，就坐私人飞机啊，但他之前放了一个消息，他的放消息讲说，那时候我看这个消息，我觉得有点奇怪，他说即使是火星人来的话呢，也没有办法阻挠我自己的安全驾驶的技术。啊，就是马斯克到了大陆后呢，他得到了两样东西了。第一样东西的话呢，就是呢，他取得了大数据，因为他自己的那个，就是那个 FSD 啊，那个已经做了20亿个钟头的这个测试啊，算是科技上相当完备。但是的话呢，他的跟百度合作是取得了大数据，因为在大陆目前为止，你要了解新能源车的话呢，除了中国大陆，在其他地方，因为涉及到充电的问题，涉及到续航的问题，涉及到设立的充电桩的问题，所以就是很困难的在推展过程当中。那这个真正的新能源车要吸引人家，包含我在内会去买的话，都是要能够有无人驾驶的技术。特斯拉有这个技术，但是他需要这个大数据，刚好跟中国合作，而且中国本身热情的回应，因为本来在很多机场。很多重要地方都写明了特斯拉车不能进来之后都全部拿下来了，这个是股票大涨的主要原因，因为就取得了最大市场，在这个进步上来讲是构成了非常重要，这个鲶鱼变成了一种好像更进一步的发展，这个是第一个重要。那我现在要强调就是说，这个除了大数据以外的话呢，大陆目前为止的电池业的话呢，宁德时代啊，
啊，这个比亚迪的，这个您的时代就大陆的锂电池啊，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讯息。那跟特斯拉之间的合作的话呢，请大家注意一下，跟李强合作讲的话都是已经知道的，但是跟这个任鸿斌讲的话，因为他自己是做国贸的，这个里面非常具有政治意义啊。对大陆来讲的话，他得到两方面的优势啊。第一个的话呢，你进我的 Talk， 我不进你的特斯拉，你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啊？对不对？然后第二个的话呢，就是说在整个发展过程当中，中国永远是要以促进贸易为主啊，大陆就是不脱钩不断裂，基本上的话呢就是在商言商。那另外针对于在商言商，我觉得讲的话根本就是废话。那在商不言商，像什么瑞士啦，什么放弃中立又忽然要中立啦，啊，那个才是奇怪的现象啊。那其他欧洲本身来讲的话呢，大家都知道，所谓在商言商的话呢，就是要了解中国的产业优势啊，对不对？中国跟印度之间比较的话，我必须坦白讲啊。啊，这个印度的话，在我们哲学的逻辑中叫做充分条件了。有印度，你很可能会充裕的成功啊。但是中国本身是必要条件了，没有中国你就不可能成功啊，就这个差别啊。所以大家要知道啊，这个充分条件跟必要条件的差别就在这里。而马斯克选择了中国，是一个很明确而且非常清楚的一个选择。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